又是我，小白。今天来到这里看看，不知道会有哪些惊喜。一走到门口，就能听到很多小鸟在叫，很吸引人。一进门，你会以为自己来到批发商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这里的东西都是大样化，意思是非常大，量也多。至于鱼友们关心的鱼类和养鱼用品，大概占整间店的30%，也值得停下来看看。在马来西亚，很多宠物店和水族馆其实是一家店，不像新加坡或台湾会分开，每一家店总有自己的特色，这也是我觉得值得一逛的原因。您会看到各种宠物食料，如果有养猫或其他宠物，这里简直像天堂，推荐养宠物的朋友来看看。接下来，跟着镜头一起看看店里的鱼吧。